두근거림에 말 그대와 손잡고 이 우산 속에서 느낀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小可，今天带来两套温柔姐姐风的长裙分享。第一件是一件纯欲风的针织挂脖连衣长裙，是一件长款的鱼尾裙子，非常的显气质，然后它是我别了一个小花，显得非常的温柔。第二件是之前很火的黄色战衣，这件上身总体来说还算显身材，就是感觉有点太显成熟了。我个人会比较喜欢第一件，不知道大家更喜欢哪一件呢？下次见，记得一键三连哟。